大家好啊！正式节目开播之前啊，先插播一条硬广啊，我们准备在11月的24号到29号带大家呢去上海和宁波游学啊，这是咱们呢第二次去淘宝包邮区啊，上一次呢是去的南京和镇江。那么说起来呢，上海啊一个国际化的大都市啊，基本上呢可以讲的是近代化的城市啊，但是呢其实也有很多这个古迹啊，尤其跟近代历史密切相关的，比如说徐家汇。最早的这个天主教徒直光启啊，最早皈依天主教的这个人啊，他建的教堂和他的墓地，比如佘山圣母大教堂啊，这是都是远东地区赫赫有名的大教堂当然了，豫园、城隍庙这些大众景点咱也要去啊。还有呢，比如说上海世博啊，这是一个非常藏品丰富的博物馆啊。还有呢，就是我们还会去一些小众的景点，比如说大韩民国临时政府旧址啊，见证那段中韩共同抗日的这个历史。宁波就不用说了啊，名胜古迹众多。是吧？当年海上丝绸之路的起点之一，全闽广三个州嘛，啊，它的明州嘛，是吧？所以呢，比如说像佛教天台宗的发源地啊，因此呢，像这个国清寺啊、阿育王寺啊，包括这个浙江奉化的雪窦寺啊、弥勒佛的这个道场啊，这些地方呢，我们都会去看到，也会去一个小众景点，比如说高丽使馆旧址啊。总之，让大家呢不虚此行啊，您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就可以报名了啊。好啊，咱们言归正传。最近这一年多呀，波兰一直是乌克兰最强大的盟友，基本上呢对乌克兰的要求予取予求。同时呢，波兰也是乌克兰向西方沟通的重要通道。你像这个豹二啊、海马斯啊、挑战者呀，都是从波兰进入乌克兰境内。但是最近呢，这个盟友啊传来了不和谐的声音啊，缘起呢是乌克兰的粮食走海路运不出去啊，而要转到波兰再往外运。而那些乌克兰的粮食寡头呢，没有继续运输，而是把粮食运到波兰，然后就地出售。乌克兰的粮食量大还便宜，对波兰农民造成了很严重的打击。为此呢，两国交涉啊。在波兰和乌克兰的历史中啊，这种不和谐声音只是一个非常小的小插曲。以前他们因为土地民族信仰是闹出过很多矛盾，甚至于种族灭绝的情况都时有发生。在今天乌克兰这片土地上，最早是没有乌克兰民族这一概念的啊。882年罗斯人呢成立了基辅罗斯大公国，基辅罗斯在经历了短暂的辉煌之后开始走向衰落，最终呢在公元1240年被西征的蒙古人攻灭，乌克兰大部分地区沦为了蒙古金帐汗国的属地。蒙古人衰落之后，波兰人和立陶宛人开始崛起啊。他们在扩张的过程当中分别占领了今天的西乌克兰和东乌克兰。这个时候波兰的西方还有强大的条顿骑士团，为了对付他们，两国开始讲和，波兰女王嫁给了立陶宛大公，两国呢通过联姻的方式组成了共主邦联，在乌克兰的属地自然呢也合二为一。波兰人在当地呢推行天主教，强迫民众说波兰语，但这儿的民众啊主要是信奉东正教，说这个鲁塞尼亚语。不同的宗教信仰导致统治阶层和被统治阶层的矛盾日趋恶化。与此同时，俄罗斯人建立的莫斯科大公国和后来的俄罗斯帝国逐渐崛起，并且呢不断向周边扩张。在波兰人的宗教压迫之下，很多乌克兰人呢选择了投靠跟自己同根同源的俄罗斯。为了抵抗俄罗斯的东扩，波兰立陶宛更紧密地团结在了一起。过去是一个国王下的两个国家，1569年呢合并为波利联邦，由贵族们商议从国外选人来当他们的国王。合并后的波利联邦走上了历史巅峰，连续击败俄罗斯人，控制了乌克兰除克里米亚之外的其他地区，甚至呢在1610年还把沙皇瓦西里四世抓到了华沙。每个朝代啊都有盛极而衰的周期率。进入17世纪中期，波兰在乌克兰地区的控制力逐渐减弱，但是波兰贵族还继续在当地横征暴敛，终于引发了当地民众接连不断的反抗。1648年，乌克兰哥萨克的首领赫梅尼尼茨基发动了反对波兰统治的起义，俄罗斯趁机举起东正教的大旗，加紧对乌东地区的渗透。赫梅尼尼茨基在对波兰战争受挫后，决定呢邀请沙皇作为东正教的捍卫者，为自己的主持大局。所以1654年，俄国跟乌克兰哥萨克签订了佩雷亚斯拉夫的合约，赫梅尼尼茨基对沙皇宣誓效忠，俄罗斯兵不血刃，一口吃掉了第聂伯河以东的全部乌克兰领土，波兰只剩下了第聂伯河以西的土地。乌克兰民众通过这次反抗开始有了自身的民族意识，而波利联邦则遭遇了近乎毁灭性的打击，将近2/3的贵族死在了战场上，首都华沙和克拉科夫相继被焚毁。后世波兰史书称这段时间呢为大洪水时期。
此后由于饥荒内耗，波兰国力更加衰弱，终于呢在1795年被俄罗斯、普鲁士、奥地利三国彻底瓜分，乌克兰的土地呢也被沙俄彻底吞并。此后100多年啊，由于这个乌克兰民族意识加深，他们明白过来自己和俄罗斯人只是有着共同的宗教信仰，其他根本就不挨着。于是呢乌克兰人开始构建民族国家的运动，希望从俄国统治下独立。俄国十月革命之后，乌克兰境内呢相继出现了乌克兰人民共和国、西乌克兰和苏维埃乌克兰。其中呢西乌克兰活动在利沃夫地区，而波兰的民族主义者呢认为这是波兰领土。因此1918年波兰独立之后，他们就占领了利沃夫，赶走了西乌克兰政权。西乌呢就被迫跟乌克兰人民共和国合并，赶走了苏维埃乌克兰，建都基辅，彼得留拉出任国家元首。这个政权并没有站稳脚跟，很快呢苏俄就扶植了乌克兰第二个苏维埃政权，乌克兰临时工农政府。在苏俄强有力的支持下，工农政府打败了彼得留拉，占领了基辅。为此呢彼得留拉在1920年向波兰求援，以出卖西乌克兰给波兰为代价，换取他们出兵支持自己。波兰总统毕苏斯基没怎么犹豫就答应了下来啊，与乌克兰结盟是一个击败苏俄，把乌克兰作为波兰与苏俄之间缓冲地带的绝好机会。波兰人在1920年4月出兵占领基辅，但很快失败了啊，苏俄军队发起反击，击退了波乌联军。接下来呢就是由苏俄和波兰打响的苏波战争。苏俄军队在图哈切夫斯基的指挥之下一路挺进到华沙城下，被波兰人绝地反击打退。虽然波兰取得胜利，但这个举动呢耗尽了国内的资源，让他们再帮助彼得留拉收复失地那没戏了。所以21年波兰和苏俄代表在里加签署里加条约，这个条约就瓜分了现在的白俄罗斯和乌克兰。波兰呢吞并了乌克兰西部的大部分地区，并且承认苏维埃乌克兰和苏维埃白俄罗斯。波兰虽然占领了西乌克兰领土，皆大欢喜，但是呢，带来了大量的乌克兰少数民族。这些少数民族希望获得自治权利，但显然不符合波兰利益。于是波兰开始打压乌克兰人，不断用政策进行压制。同时，波兰政府还向当地大量移民，希望削弱乌克兰人的影响力。这些波兰移民不仅有大量的土地补贴，还能呢获得社会地位较高的职务。乌克兰民众的仇视心理逐渐加深，并且成立了很多极端民族组织，其中最有名的组织头目叫做班德拉。乌克兰民族主义组织认为他们正与波兰作战啊，要想取得胜利就需要盟友啊，所以把这个宝呢压在了德国身上，主动要求与纳粹合作。希特勒也乐于看见这些人朝他效忠，还任命班德拉建立乌克兰的伪政权。后来德国在斯大林格勒战役当中失败啊，班德拉认识到三德必将灭亡，同时呢他也相信波兰会在战后复国，到时候呢绝对不会轻易放弃被瓜分出去的领土。于是呢他打算先下手为强，此时德国自顾不暇，苏联还尚未抵达西乌克兰，班德拉选择在这个时候发动了对波兰人的种族清洗。波兰游击队也不甘示弱，用了同等手段对乌克兰人实行报复。根据苏联与波兰方面的不完全统计，光1943年到1944年在乌克兰西北部地区有30万波兰人、20万乌克兰人死于民族仇杀。后来波兰呢上映了一部电影《沃伦》，讲的呢就是这段时期的屠杀行为，但是呢画面真的是过于血腥啊，所以我建议各位看之前啊做好心理准备。战后两国宣布和解，波兰占领的西乌克兰利沃夫在战后呢又成了乌克兰人的土地，波兰政府也放弃了土地诉求，两国还就历史问题达成一致，把每年的7月11号定位为双方的沃伦惨案纪念日，延续了几千年的民族矛盾终于彻底化解。至于这次因为粮食问题引发的矛盾，波兰人确实有苦衷，有乌克兰官员因为这点小事就痛批波兰，完全忘了波兰过去的援助，也忘了波兰为乌克兰打开的援乌绿色通道，因为这点粮食就翻脸，实在是过于刻薄，而且本身也是你不对，是吧？你出口的粮食你怎么到人家国家去卖去？所以呢，我希望两国呀能够早日解决矛盾，不要再做亲者痛、仇者快的事了。好了，关于乌波两国的千年恩怨，咱们今天呢就聊这么多，谢谢大家。